股市360给您全方位的好天气，不过这几天天气不是很好哦，提醒大家，我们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比较大的雨势。如果这几天连假刚好是规划要去东半部的话，可能稍微注意，要避免前往山区哦，因为这几天的大雨啊，一直到礼拜天的傍晚为止，我们台东已经下了800毫米左右的降雨量了，所以山区的土石都已经有点松动哦，这个山区是比较危险的。那么北部跟东北部的话，温度会稍微往下降，会有点偏凉，提醒大家外出的话要添加薄长袖或是外套，不要感冒了。那么这几天雨势这么明显，天气这么不稳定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这边有一个艾利台风啊，持续在南海北部这附近滞留不走哦，那么也造成它的外围的暖湿空气持续带来到我们台湾这附近，那么也跟北方南下的冷空气哦，在这个地方交汇，就是有点像锋面形成了这种的天气系统。那么这个锋面呢，在我们台湾附近滞留，也造成我们东半部地区的这个迎风面雨势可以说是一直下，一直下，一直下，所以这个雨势还蛮大的。那么除此之外，这个北风哦，也带来我们北部跟东北部这些迎风面的冷空气哦，所以造成温度稍微往下降一点。这几天感觉是有点偏凉。那么整体来说，因为受到这个锋面的影响，加上有些暖湿空气上来，有些冷空气，所以这几天其实不止我们东半部地区啊，虽然说雨势比较偏多，但是其实包含西半部的这个天气也都是比较不稳定，外出都要注意，都是比较容易有阵雨发生的。那么预计像这样子的情况可能会一直持续到礼拜二之前哦，雨势都会比较明显。礼拜二下半天开始，一直到礼拜四，雨势会稍微缓和，但是还是不太稳定，还是会有局部的阵雨，一直要到礼拜五开始，整个雨势才会比较明显的缓和下来。所以提醒大家，礼拜四之前规划什么户外活动或是要外出的话，都要特别留意天气。那么在礼拜一，我们全台湾各地的天气都还是以下雨为主，尤其我们东半部地区的降雨几率都会比较偏高，雨势也会比较明显。除此之外，就是南部的高雄、屏东跟北部的桃园、新竹以北的话，这附近的天气是比较不稳定的。中部相对来说是稍微比较稳定一点，但是偶尔还要注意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。温度的话，西半部大约是在这个中南部的话是大约24到26度，高温大约是29到31度。越往北部的话会越凉，新竹大约是23到27度。那么东半部地区的话，因为云量比较偏，再加上下雨的关系，也是有点凉低温大约是23到24度，中午高温大约是26到29度，大台北地区则是22到26度。所以平均来说，这几天的温度跟前几天比较起来是下降了这个2到3度左右，开始慢慢有些秋凉的感觉了，提醒大家要特别当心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，我们明天再见。